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林林总总。在网上啊，总会有一些老歌时不时的翻红，原因呢，就是偶尔会出现一些大神级或者是现象级的翻唱者。最近呢，就由于单正母子的翻唱《乌兰巴托的夜》这首歌再度翻红，引起了一波翻唱的热潮。多说一句啊，妈妈是有名字的，叫更藏卓玛。下面呢，我们就来听一段更藏卓玛翻唱的《乌兰巴托的夜》。至于原唱是谁，翻唱有哪些经典的版本，原唱和翻唱有哪些区别，我们呢，会在后边的视频里一一给大家。歌的来历啊，网上有各种各样的说法，可能有些翻唱者呢也没有搞得很清楚，所以呢就产生了各种各样不同的演绎的版本。关于这首歌呢，有说是蒙古族的传统民谣的，有说是最初由杭盖乐队创作的，后来呢还有了左小诅咒和贾樟柯的版本。关于左小诅咒啊，很多音乐评论家给予了很高的评价，可是本人呢实在是欣赏不了。但是呢，由于这个版本的歌词对后来的翻唱产生了很深远的影响，所以我把左小诅咒的视频放在了最后，有兴趣的可以在最后来欣赏一下。这首歌啊，是1985年由蒙古的著名诗人桑堆扎布作词，作曲家普日布道尔吉作曲，蒙古的微笑乐队演唱。歌曲创作的本意啊，是为了表现在1980年代蒙古国的首都乌兰巴托。在空气清新的春天，静谧的夜晚，华灯初上的街头，甜蜜约会的恋人，以及城市里的万家灯火，这些意象而组成的人民的甜蜜生活。歌曲最初的版本旋律很简单，后来在1992年，由普日布道尔吉、歌手冈户雅嘎和萨仁图雅在新加坡重新进行了录制，
使旋律变得复杂，形成了现在的样子。我们来听一下微笑乐队的原唱。1987年，蒙古的成吉思汗乐队来呼和浩特演出，首次演唱了这首歌曲，此后便开始在中国流传。我听到的第一个版本是由赵鹏演唱。对于赵鹏这个人，可能很多人不是很了解，但是呢，在音响界却是鼎鼎大名。他号称人声低音炮，由他演唱的歌曲《试音碟》和《发烧碟》是测试音响低音单元的不二之选。我们来听一小段。有一个地方很远很远，那里有风，有古老的草原，骄傲的母亲目光深远。
有的他那话语缠绵。乌兰巴克木德西那木哈那木哈，歌儿轻轻唱，风儿轻轻吹。乌兰巴克木德西那木哈那木哈，唱歌的人不许掉眼泪。听了这三段，我们可能也发现了，歌词呢不尽相同，曲调呢也都有一些改变。耕藏卓玛演唱的版本，歌词是由贾樟柯填写的那一版，是贾樟柯的电影《世界》里的插曲。赵鹏版本的歌词呢，网上有说是蒋敦豪填写的，但是蒋敦豪呢是1995年才出生的。我听到赵鹏的版本最早是在2002年，这显然是不可能的。后来查了一下，填词的呢是汤旭东，也叫小东，他是涂鸦文化的总监，是发烧唱片界的佼佼者。至于现在好多人喜欢的谭维维的版本，则对歌曲进行了很大程度的改变，曲风上也做了很大的调整，还加入了更有蒙古味道的马头琴和呼麦，还融合了蒙古长调的唱腔。据说这首歌是谭维维为了纪念逝去的父亲而做的，所以在歌曲的最开始就唱到了你走了那么多年，你还在我身边。我们小结一下，对比原唱和国内众多的翻唱版本，除了歌词和曲调的改变之外，主要是情绪上的改变。原唱是一首城市小夜曲，给人的感觉是安静、温馨和美好，而且本来歌曲就是一首蒙古的流行歌曲，并没有太多蒙古的传统元素。反观翻唱的歌曲，不知道是因为对原唱的不了解，还是受到了国内第一代翻唱版本歌词的影响，大都加入了一些蒙古的元素，注入了一些忧伤的情绪，不管是淡淡的还是浓烈的，而且基本都是以回忆作为基调。当然翻唱的歌曲不一定要和原唱一样，翻译和翻唱还是要区别开来的。比如说花心这首歌，日本的原唱呢就凄美忧伤，周华健的翻唱呢就欢快了许多了，各有千秋吧。在众多的翻唱版本当中，有一个来自云南德宏的蒙巴纳西乐团演唱的和声非常的好听，我们来听一下。黄叶的风你慢些走，我用沉默告诉你我醉了酒，醉了酒。兰巴托的夜那么静那么静，连风都听不到听不到，飘向天边的云你慢些走，我用奔跑告诉你我不回头。乌兰巴托的夜那么静那么静，连云都不知道不知道，连云都不知道不知道。最后来到了左小诅咒和贾樟柯的版本。前面讲过，之所以要放这个版本，是因为这个版本的歌词对国内的大部分翻唱都产生了很大的影响。对于贾导的电影我很喜欢看，他从不诗化这个世界，他的电影里永远都是那些小人物在这个大时代里面的挣扎。当然了，还有一个千年不变的女主角，就是他的太太赵涛。对于左小诅咒本人真的是不是很喜欢，所以也不做更多的评论。如果您喜欢就继续看下去，如果不喜欢在这里跳转就可以了，完不完播的没有关系了。